家里孩子因为鼻炎，从而引起反复咳嗽，那应该怎样治疗呢？以下的这些措施可以帮家长有效缓解孩子的症状。第一点就是，对于有细菌感染引起的鼻炎，可能需要使用抗生素治疗，比如阿托西林、光菌素等。第二，对于过敏性鼻炎引起的咳嗽，可以使用抗过敏药，如洛维他利、地洛维他利、盐酸线性利嗪等，并可结合雾化吸入疗法。第三，可以使用鼻用弹力的激素喷雾，同时应用生理盐水冲洗鼻腔，减轻鼻塞和改善鼻分泌物倒流的情况。第四，针对过敏性咳嗽，可使用鼻喷抗过敏药，如抗酸木李铯、淡莫斯汀鼻喷剂等。